哎，又是我的声音，是吗？什么东西？好，没事，我听错了。来，开始哦，回头来看三角函数哦。嗯，会教很快啊。在好，哪一页啊？你来第一个了，嗯，这个教过了，不教了。中文要背哦。好，哎，不好意思，这个中文也要背。嗯，赛函数的中文叫正弦，cos 叫余弦，tangent 叫正切，这个有空背一下。好，我要证明第一个，为什么 sin 除以 cos 是 tangent？这个你知道为什么吗？你知道为什么 sin 除以 cos 是 tangent？这个你知道吗？就是，好，听好，不要动哦，不要动哦。你把绿色荧光笔除以嗯，蓝色荧光笔，现在除，绿色除以蓝色，绿色除以蓝色，有没有得到红色啊？有有没有得到红色荧光笔？有，对，所以 sin 除以 cos 是 tangent，就这样，证完了，好，跟得上吗？可以，第二个，sin 平加 cos 平等于一，知道为什么吗？正给你看要不要？为什么 sin 平加 cos 平是一好，？sin 是什么？看这个图，这个图 sin 是 c 分之多少？斜边分之对边 c 分之 a。这个图 sin 是 c 分之 a，会太快吗不会，？cos 这一个图 cos 是多少？c 分之 b，有问题吗？这一个图只有这一个图哦。再来 sin 平加 cos 平，这一个图 sin 平加 cos 平不是 c 平方分之 a 平加 b 平对？a 平加 b 平又等于谁？a 平加 b 平等于谁？在直角三角形的世界 ，a 平加 b 平等于谁？，a 平加 b 平等于 c 平，在直角三角形的世界，a 平加 b 平又等于 c 平，所以就等于谁？等于一了。哦，听得懂吗？所以证完的第二个，好，跟得上哈。可以，这个应该会吧？现在做这个知道为什么吗？奇变偶不变，正负看象限，90度的一倍，sin 的90度一倍，所以要变号，sin 要变 cos，西塔照抄，最后决定正负号，所以是正的。cos 呢？cos 90度的一倍要变 sin，西塔照抄，最后决定正负号是正的。哦你知道我在讲什么吗？刚刚的事情。OK 哈，，OK，往下讲这一题。对了，题外话，这个要会，这个要会，等一下这个要会，顺便讲。物理很常用啊，有考物理吗？没有，来写下来。你看得出来斜边乘上 sin 西塔等于对边吗？写在这里。你看得出来这个公式吗？物理很常用，数学偶尔会用。斜边乘上 sin 西塔等于对边，为什么它消失了？再写一次。你看得出来吗？为什么斜边乘上 sin 西塔等于对边？看得出来吗？看不出来，好，写下来。因为绿色荧光笔的移项，有没有看到绿色荧光笔？有，对等号两边同时乘以 sin，对等号两边左右同时，对等号左右两边同时乘以斜边，乘以分母。对等号左右两边，右边的绿色荧光笔乘上斜边，右边的绿色荧光笔乘上斜边，左边的绿色荧光笔也乘上斜边，所以是斜边乘上 sin 西塔等于对边，这要背哦，物理很常用啊，物理天天在用啊，数学偶尔会用，物理这个要补上去，数学偶尔会用，物理是天天在用，补好叫我啊。
那你知道为什么斜边乘上 cos 西塔等于零边吗？为什么斜边乘上 cos 西塔等于零边？因为看什么？蓝色荧光笔。蓝色荧光笔。蓝色荧光笔斜边乘上 cos 西塔等于零边 ，OK 吗？那你最后一个要直接写什么？这个最后一个可以不用写啊，最后一个几乎没考过了，物理也没在用。零边 tangent 西塔，零边乘上 tangent 西塔等于对边，最后一个没在用。零边乘上 tangent 西塔等于对边，最后一个几乎没在用。是这个。哦，对绿色荧光笔，右边乘上对绿色荧光笔，右边乘上零边，左边也乘上零边，所以零边 tangent 西塔等于对边。但是头两个要会，斜塞对斜 cos 零，斜塞对斜 cos 零，零 tangent 对，成立补习班口诀，成立补习班口诀，斜塞对斜 cos 零，零 tangent 对，斜边塞西塔等于对边，斜边 cos 西塔等于零边，斜边塞西塔等于对边，斜边 cos 西塔等于零边，零边 tangent 西塔等于对边，零边 tangent 西塔等于对边，这个要会哦。OK 哈，那讲这一题了。这一题不难啊，这一题你应该要回家做。这一题就是很正常的三角函数的代换而已。这一题应该要回家做，因为这题太简单了。页135页吗？没有，我在看页码。因为那个好，135页回家做，因为这一题真的不难。棍子，你应该知道吧？棍子同一条棍子移一移，它的长度还是一样的啊。对。好，这回家做。然后接下来，哦，这一题有趣，这一题可以现在做。这一题你想怎么做？哪一题？聚焦了。我跟你讲方法，你想一下，给你1分钟，你想一下，然后我跟你讲方法。好，我可以讲话了吗？可以。初学者就这么做。为什么要令 x 跟令 y 呢？因为学生会看不懂，学生看不懂三角函数这3个英文单字，所以要令 x 跟令 y 解联立，然后回去自己解了。回去自己解，会解联立吗？会。就把这个给带进去而已啊。y 要等于2x 减1带进下面的式子，就带进去而已。OK 吧？好，搞定了。这一题啊，这一题蛮有趣的。这一题也是三角测量。这一题也不难，但是这一题好像要用计算机。这一题好像要用计算机。哦，要试手哦，他不用，他有给你。这一题不用计算机了，他有给你。这一题就是什么斜塞对斜cos零那一题啊。回去做，回去做，回去做。这真的不难，三角测量 x y 15度。你要现在做吗？可以回去做。对，三角函数会跳很快啊，因为就是来讲那个广义的三角函数。同界角，同界角我没教啊。同界角就是
最后落在同一个位置的夹角最后落在同一个位置就叫同界角。最后落在同一个位置就叫同界角 ，OK 吧？接下来蓝色的地方我教过了，这个我教过了，然后这个我也教过了 ，OK 吧？这个也教过了，蓝色都教过了，这个没教。你知道三角函数的这个性质吗？不知道，写下来，不用知道。知道。背成立补习班口诀，背成立补习班口诀就好。sin 是什么？010负1。sin 是010负1。sin 010负1，背成立补习班口诀。sin 010负1。所以呢，0到1是递增，1到0是递减，0到负1是递减，负1到0是递增。你看得出来吗？0到1是递增，1到0是递减，0到负1是递减，1到0是递增，负1到0是递增。讲太快了，讲慢一点。这个可以不用知道啊，我拿橡皮擦把它涂掉。他在讲递增递减啊，这个可以不用会，你可以把它涂掉，然后写下一句话。他不用会是因为他的方法不好，使用成立补习班的方法，背十字架，使用写下来，把这涂掉之后写下来，使用成立补习班的方法，背十字架。成立补习班是010负1嘛，所以这个0到1是递增，1到0是递减，0到负1是递减，负1到0又是递增，所以背成立补习班的方法就好 ，OK 吗？可以。sin 是010负1，那 cos 呢？cos 要背10负10。sin 是010负1 ，cos 是10负10，这个也要背。我刚刚有教过你啊。sin 是010负1 ，cos 是10负10，到这边跟得上吗？tangent 呢 ？tangent 也要背。tangent 是圈圈叉叉，正正负负。然后呢 ，tangent 的左右两边为正负无穷大。知道我在讲什么吗 ？tangent 是。知道。奇怪，电脑宕机了。tangent 抄一下。tangent 是圈圈叉叉，然后正正负负，然后叉叉的左右两边为正负无穷大。cos 是正正负负，然后10负10 ，OK 哈。OK。好，所以呢，刚刚那个黑色的方法就涂消掉，那个用成立补习班的方法就好。好。往下讲。哦，你们这个年纪多了一个斜角的定义。108课纲多了一个斜角。108课纲多了一个斜角的定义。好，直接讲结论。和 x 轴正向的夹角，写下来。直线和 x 轴正向的夹角。和 x 轴正向的夹角。直线和 x 轴正向的夹角。对，这次的斜角定义是正向哦，在这哦。有问题吗？再讲一次，什么东西？直线和斜角是吗？不是，斜角我没有教好，对不起。随便给他一条直线啊。随便给他一条直线。斜角是什么？这个叫斜角。和 x 直线和 x 轴正向的夹角。好。OK 啊。讲结论，所以 tangent 的斜角要等于斜率，这个知道吗？tangent 的斜角要等于斜率。tangent 的斜角知道。知道哈，那个斜角取 tangent 值会等于斜率。
所以斜角是这个。那这个呢？如果直线是这样呢 ？x 轴正向是这样，所以夹角在哪？夹角在这。OK 哈。OK。然后写下这个斜率要等于 tangent 的斜角，直线的斜率要等于 tangent 的斜角，斜角取 tangent 值要等于直线的斜率。斜率的定义是这个 ，y 轴的变化量除以 y 的变化量除以 x 的变化量。OK 吗？好，我往下讲哦，跟得上。来，往下讲哦，跟得上哈。可以。这个符号，这个符号代表第一个符号3，写下来。3代表半径为3的圆，3代表半径为3的圆，20度代表和20度代表，哦，这要怎么讲？我画给你看。3代表半径为3的圆，20度就代表往这里走20，这里只要这里就是20度，这个点就叫3逗点20。20的意思是向上走20度，听得懂我意思吗？懂。再来一次哦，再来一次。哦，写错字了，不能用这个符号。这个符号是指半径为5的圆，向下走几度？向下走30度。30度。所以是这个点。这个点的意思是什么？这个点的意思是半径为5的圆，向下30度。然后要打这个符号。中括弧代表极坐标，中括弧代表极坐标，不用背公式，写下来。中括弧代表极坐标，不用背公式，用想的就好。这一个是指第一个单字是半径为5的圆，然后第二个是角度，角度是几度，它落在哪里？那如果是这样呢？5逗点120度，那就是半径是5的圆，然后落在几度？落在120度。落在120度，所以这个会加60度。知道我在讲什么吗？知道。哦，所以是哪一个点？所以是这个点。半径是5的圆，然后落在夹角120度的地方 ，OK 吗 ？OK。好，题外话，既然讲了就顺便讲。如果半径出现负号嘞，这旧教材的，这旧教材的。如果半径出现负号呢，那就代表半径出现负号，半径不会有负的。可是如果半径出现负号，就代表把刚刚的答案，把刚刚的这个答案，把刚刚的这个答案，把刚刚这个答案，半径是正号的这个答案，然后对称原点，把刚刚半径是正号的答案对称原点，得到的对称原点以后的点，对称原点以后的点就是半径是负号的答案，所以它会落在这。知道我在讲什么吗？好，把刚刚那个答案对称原，如果半径出现负号，那就是再多做最后一次，就是对称原点，再做这一项工作，就是对称原点。对称完原点之后，半径就是负号了。这不会考啦，这已经很久没考过了。你应该听得懂我意思吧？这一个点是我颜色上的不好，我给它重上一次。这一个点是绿色，有看到这个点是绿色吗？有。这个点是蓝色，怎么又是蓝绿啊？蓝色、绿色。好，这一次颜色才上对，现在的颜色才上对。半径是负号，半径是负号，就代表把刚刚的答案，绿色的答案做对称原点的结果，把刚刚绿色的答案做对称原点的结果，得到蓝色，蓝色就是半径是负号的答案。
所以蓝色可以写成这样，蓝色哦，因为它对称原点，所以它是先考虑半径为5，先考虑半径为5，再考虑夹角120度，先考虑半径为5，再考虑夹角120度，最后呢再考虑负号，所以对称原点。半径为5考虑完，夹角120度考虑完，然后呢最后负号是代表对称原点 ，OK 吧？ OK。这个不会考了，我从来没看过他考过。那为什么我知道？超级旧教材有这个东西。然后这个公式不要背，看一下这个有没有看到他给你公式？有没有看到他给你公式？你就涂掉吧，不用背。这不用背啊，我没背啊，我没有背啊，你要背也可以啊。好，然后我只跟你讲，第一个叫做 r， 然后它的符号是中括弧。r 的意思是半径为 r 的圆，西塔的意思是角度走西塔度。然后这出来会是一个点。哦，半径为 r 的圆，半径为 r 的圆，角度走西塔度，出来会是一个点。OK 吗 OK。好，讲到140页了。啊，我们今天是7点上课吧，7点多一点点，7:02的样，140页。对。啊，最后跟你道歉最后一次啊，昨天真的不是故意的，设备临时出问题，我真的不知道为什么。啊，对，我更新之后就没这个问题了。你有这个经验吗？苹果要更新，就更新之后就没这个问题了。我不知道你有没有这个经验。不知道。好了，那你帮我挂电话。拜拜。拜。